们重新为大家介绍那个容积移转哦。我们这次是容积移转的介绍。那首先是一些基本名词的介绍要大家看一下，因为之前课程都有上过那可能会讲比较快一点，因为有些人知道，有些人不知道那原则上之前的课程那我们可能就是全部现在改用现在的课程那我们介绍一下什么叫容积所谓的容积因为这是法律上所定的名词容积容积就是指一个土地可盖的一个土地可建筑的总楼地板面积亦称容积楼地板面积容积等于什么？土地面积乘以容积率，因为一块土地都有它的容积率多少所以我们称它为容积所以所谓的容积，我们看现在就知道了我们看我们现在的我们的办公室就好了我们办公室的这楼地板面积我们可以简称它叫容积那我们容积移转就是我们想要取得多少的容积指土地可建筑的总楼地板面积那什么叫送出基地送出基地指得将全部或部分它那个部分容积移转至其他可建筑用地使用的公共设施保留地可以直接称为公共设施保留地所以我们送出基地就是指公共设施保留地公共设施保留地公共设施保留地什么叫公共设施保留地那我们应该之前有介绍过公共设施保留地那在这边再介绍一下，指我们在外面看到的道路、公园还有一些绿地在政府为征收取得前之公共设施用地，称之公共设施保留地。那已征收的嘞，已征收我们就叫公共设施用地。那未征收的，我们把它称为公共设施保留地。只说我们现在有一块道路尚未被征收取得这一块我们就称它为公共设施保留地。那容积转的意思就是那我们帮政府取得这个公共设施保留地来捐给政府政府会换给我们容积这就是我们容积转最基本的定义。等一下我们看图第二点介绍，我们就可以清楚明白那再来接收基地接收基地那个法令上写的是指什么是指接收送出基地可移入容积的建筑用地那我们直接称它接收基地接受基地就是我们要的建地直接称它为建地就好了建筑基地那送出基地的公告限制就指我们这个公共设施保留地的公告限制。我们已经提过誊本上的公告限制公告限制就在我们誊本标示部，我们会标示我们这块土地的公告限制有多少那道路、公园、绿地那些尚未取得公共设施土地他们也有他们公告限制，每一块土地都有每一块土地的公告限制那接收基地的公告限制那我们是指建地的公告限制建地的公告限制那送出土地的限制什么叫限制限制这限制的定义我们土地的公告限制，我们常常指的是可能这一块土地的公告限制，我们都会写1万元每平方公尺1万元这个可能指那个一块土地的公告限制多少。那所谓的限制就是将土地面积
乘上它的公告限值。哦，那我们假如这块公共设施保留地的公告限值是1万元每平方公尺，好，那我们这块土地有100平方公尺的公告限值，好，那平方公尺约掉，好，那多少钱？好，那这一块土地的限值，公告限值，土地的总限值是多少？100万，对不对？再加2个，好，100万元，好，它就不是每平方公尺，它是指一个限值，好，这个限值等一下我们会介绍清楚，好，我们为什么要讲这个限值？哦，这就指我们土地送出基地的土地公告限值，哦，那公告限值跟土地限值的差别就是在说，一个是指每平方公尺的多少元，哦，一个是把平方公尺乘以面积，哦，算出这块土地的总共的限值有多少，哦，这就是我们那个基本一些名词的介绍。再来，哦，我们刚才讲的容积移转的介绍有没有？我们现在看容积移转的介绍，什么叫容积移转？哦，我们看这个图，我们看移出容积，有没有？我们看这个图的下面有一个送出基地跟接收基地的面积，有没有？我们将送出基地，做一个移出的动作，移入到我们可建筑的用地，这个简称叫容积移转，那我们把它换算成整个名词，什么叫容积移转？我们直接写给大家容积移转，我们图就很明白了嘛，将送出基地的容积移入接收基地，这就是最简单的容积转定义。那我们将送出基地，看图就知道，我们将送出基地的容积移入接收基地的容积的土地里面，然后让本来只有可以盖的房子，可以越盖越高，这叫容积移转，最原本的定义就是说，政府为什么当初定这个容积移转，为什么要定这个容积移转，因为政府，没有钱来征收，公共设施保留地，刚才讲的公共设施保留地是尚未征收取得公共设施土地，公共设施保留地，所定的办法，所谓的容积转就是将送出基地的容积移入的建筑基地，代表是说我们来帮政府来取得他没有办法征收的公共设施保留地，透过一个公式的换算，将送出基地的容积移入到接收基地，这就是容积转最简单的道理，因为政府没有钱来取得这些土地，那我们来买这些土地，或私人来捐赠这些土地，来换算容积移入到接收基地，这就叫容积转，这是最简单的定义，那当然。政府会因为这些规定来定了一些相关的法令包括它怎么去计算啊，它的条件是什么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的就是它的条件是什么我们来看一下送出基地的条件所谓送出基地的条件送出基地什么样的送出基地可以来做容积移转这件事情那我们看一下新北市新北市道路用地我们现在车子在开的机车在骑的然后或人在走的那些道路这些有尚未征收取得的大家不要看还有很多道路用地尚未征收取得所以这些道路用地在新北市它是可以拿来做容积移转还有公园广场
哦，很多尚未开辟的公园哦，还是私人的哦，因为政府没有钱去征收取得，这些公园也可以。再来广场哦，儿童游乐场哦，机关用地、沟渠用地、排水沟用地。那现在沟渠跟排水沟用地哦，所谓沟渠用地，还有排水沟用地。哦，大家这些土地哦，大家去看现场哦，现场哦，如果现场哦，看这块土地的现场哦，第一个，如果是水，上面是水哦，或河流哦，这个是不能捐赠的哦，这是不能捐赠。如果上面是土地哦，或者是农田啊，反正也不是农田啊，反正就是上面有土地的，哦，上面有土地的，哦，上面不是有水的，哦，当然下大雨过后那个不能算水，哦，那哦水退了之后有呈现出土地的，哦，这个它是可以接受捐赠的，哦，那这2块的捐赠单位是水利局，哦，水利局，新北市政府水利局，哦。跟大家讲一下哦，那其他像道路、公园、广场、儿童游乐场哦，这个是属于哦公务机关哦公务局，新北市政府公务局哦。那已开辟的公园哦，虽然有些公园已开辟了哦，可是政府还是尚未取得所有权哦。已开辟的公哦，这个现在是新的规定哦，未开辟的。未开辟的公园，还有儿童游乐场、还有绿地。哦，这个取得机关是新北市公务局。哦，新北市公务局养护工程科哦，养工科。哦，那开辟的嘞？开辟的好像是农业局，什么景观科？哦，农业局好像有一个新科哦，叫景观科。哦，他们来受证哦，这是受证单位。哦，这是受证单位哦。然后这是已开辟跟未开辟的公园，那其他道路全部都是公务局，新北市公务局来收哦。公园、儿童游乐场、绿地这个也是公务局，那广场也是公务局哦，那是未开辟的哦。那已开辟的就是农业局、景观科哦。在这是新北市可以捐赠哦。那台北市的送出基地，台北市要取得这个公共设施保留地来做容积转的，需要什么条件？我们看一下，道路用地哦。15年以上，且持有5年，哦，15米以上，哦，意思说哦，这一块台北市如果要做道路用地的容积转哦，这块道路哦，我们都有一个地号在，这块道路哦，要15米以上，15米以上的计划道路，哦，道路。然后你要持有5年哦，持有5年才可以做容积移转哦，要持有5年以上才可以做容积移转。所以台北市的道路用地我们在买卖哦，我们都会用一个信托的方式来做买卖登记哦，信托的方式哦，那晚一点会在那个它的办法里面，我们会再强调一下要怎么做它的买卖哦，我们是用信托的方式来做买卖哦。哦，一定要持有5年，所以不能过户，的情况下，哦，只能用信托的方式。什么叫信托？哦，信托哦，我看在这边直接讲信托好了。